吹着小风畅游天地，吃中草药，喝矿泉水，还跑步健身，这便是青海藏羊的幸福生活。可一旦被运进了西宁，这个西北口味的塞外之城，把他们吃个通透的当地人会告诉你上百种关于羊的吃法。老陈全名叫陈海峰，是这家铺子的老板，熟客们都叫他老陈。老陈，点个菜。老陈，老陈，哪这呢？哎，那个，阿牛。老陈是一个土生土长的西宁人，从15岁起便开始学习烹制青海地方菜，对于地方菜可谓如数家珍，青海三烧便是他的拿手菜之一。我是从河北来的，特地赶到青海来尝一下这个青海的这个特色三烧。这儿的青海三烧味道非常地道，爸爸妈妈经常带我来吃这里的青海三烧。青海三烧是用羊蹄筋、肉丸、土豆三样食材一起烹制的地方菜肴，原料不难，却是青海十大经典名菜之一。要想做好青海三烧，第一个难题就是如何挑选羊蹄筋。老李，车上来了啊！来了来了，今天需要点啥啊？羊筋啊！老李，你的羊筋买的就这个吧？对啊，肝都断货了已经。啊，这个不行，这个发的过头了。肝都真没有，你要的话，明天早上也可以给你进过来。多进点，到店里面放一下啊。好好啊。选了半天，老陈显然对菜店中泡发好了的羊蹄筋看不上眼。在他看来，泡发羊蹄筋是制作青海三烧的关键。如果泡发不得当，就无法做出最地道的青海三烧。羊蹄筋的泡发自然成了老陈独门武功的核心秘籍。油发它除去这个羊筋的膻味，不是水发，水发的话它一次性发不透。在羊筋的这个油发的话，它发好了以后，它有一定的那个羊筋的揉的那个柔劲。起锅烧油，油温300，放入干羊蹄筋，初步泡发。用油炸泡发干羊蹄筋，能使羊筋在短时间内快速发透，腥味减小，口感也会酥软发脆。而且再次使用时，也不会因为水分蒸发而变干缩水。第二次泡发。泡发是除去这个羊筋里面的这个羊毛之类的这个杂物杂质，再一个是除去它这个羊筋的腥味，主要的是它这个羊筋是变得松软。油炸后的羊蹄筋倒入沸水锅中，不断搅拌炖煮，羊筋在沸水中旋转跳跃，变得松软，羊筋中的胶原蛋白被再次激发出来。煮好的羊筋需过2至3遍凉水使其定型，也让羊筋的口感更加筋道弹牙。临近饭点，西宁的食客们纷纷出动，凭借着灵敏的嗅觉，不约而同涌向老陈的小店。食客们越来越多，老陈也加快了手上的速度。猪里脊剁成肉泥，简单调味后汆成丸子，下油锅炸至60熟捞出。土豆去皮切块炸至金黄。老陈用的土豆可不是普通的土豆，是当地特产的红皮土豆。另起锅烧油，葱姜蒜爆香，放入羊筋、土豆、丸子，略加翻炒后加入清水，大火烧开。淀粉不溶于水，
在河水加热至60摄氏度时，则会互化成胶体溶液。勾芡就是利用淀粉的这种特性，但勾芡的时间是关键，过早会使卤汁发焦，过迟会使肉质受热时间长，失去脆嫩的口感。时间拿捏对于老陈为手熟耳。出锅前的那一勺明油是老陈的另一手绝活。这个明油的作用呢，是保持菜的热度，增香增亮。这个咱们店的这个明油呢，是咱们根据我们当地人的口味，西宁人的口味，咱们特定炼制的。老陈在明油中加入洋葱、胡萝卜、胡麻等秘制食材，配成了老西宁人独爱的椒麻香气。一勺明油，食材瞬间激活，炒好的青海三烧色泽鲜亮，羊筋筋道透明，爽滑弹牙，丸子肉质细腻鲜嫩，轻咬一口，一股香浓的肉汁在口中蔓延开来，外酥里嫩的土豆带着一丝焦香，与浓稠香辣的汤汁完美的混合在一起，让人不免口舌生津。这丸子香味挺浓的。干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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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，老陈来份包子。吃青海三烧配白面包子是老西宁人最常见的美食搭配。包子与青海三烧的搭配本是贫苦年代的产物，但在念旧的老西宁人心中，他们就是一对最佳拍档。